29军副军长佟麟阁，是国民党在抗日战争中捐躯的第一位高级将领。此次战斗中，军训团1000多名大学生兵也献出了年轻的生命。军长，怎么样？怎么样了？37师被分成了几段，骑兵师也败了。还有呢？佟麟阁副军长和赵登禹师长在撤退的时候遭到日军袭击，都殉国了。君子报仇，10年不晚。我建议先退到保定，在那儿收拢部队，以敌再战。军长，命令部队从门头沟顺序撤出。1937年7月29日，日军长驱直入，开进了门户洞开的北平城。他们在古老的紫禁城中肆意践踏，趾高气扬的日本人好像要让全世界知道，这座中国的千年古都是他们的囊中之物。前回の散歩を思い出した。奉天の北陵のことですな。奉天から北平まではわずか一夜の道のりというのに6年もかかってしまった。6年で我々の運命はすっかり変わった。あんたは次に山西省を散歩するとか。東条の精鋭部隊は茶原水源方面に向かい、間もなく張家口を占領する。我が第5師団は霊郷に沿い平家間を通り延釈山の門を叩く。江先生他干了什么？他最大的一个动作就是发表了一个庐山讲话。霍应钦代表的国防部又干了些什么呢？一会儿向左，一会儿向右，失去了打击侵略者最好的时机。但是我们要公正地说，29军的将士们呢，打得真是不错。佟麟阁、赵登禹是民族英雄啊。朱德同志就要代表我党去南京参加一个高级会议。这个会啊，本来是要请毛泽东同志去的，可现在这种形势之下，还是朱德同志去比较好。朱老总，这次去南京，请转告我们的一个愿望，也可以说是我们全体红军的愿望。红军向上前线，早上前线。对啊，上前线。部队听说平津失陷，眼睛都红了。我有一个建议，在国防总防御上，我们不能老看着华北，也要防御他们在上海方向有动作。日本不光有亚洲最强大的陆军，
他们更有海军，从日本本土到上海，比到太原近多了。我明白了，你们都在思考问题。南無阿弥陀仏、南無阿弥陀仏、南無阿弥陀仏、南無阿弥陀仏。どうぞ。いやー、すっかり綺麗になられて。確か初めて会った時はこれぐらいの背だったな。そうですね。あ、父は今仏間にいます。もうすぐ来ると思いますよ。終わったぞ。なんだ。もう時間？わしがお呼びした客人だ。お待たせするわけにはいかん。しかも石原寛治殿だ。お邪魔しております。よくぞ来られた。良子、自分のことをしなさい。はい。では。まあ楽にして。新座は苦手です。わしも同じだから。今日私をお呼びになったのは何か？宮中からの噂では陛下がわしをお呼びだとか。一体どういうことかな？陛下におかれましては閣下にお仕えいただきたいとのお考えです。陛下はどうなさるおつもりなのだ？開戦前、杉山大臣は陛下に3ヶ月でシナ問題を解決するなどと大見栄を切っておられましたが、意外にも河北でシナの頑強な抵抗にあっております。陛下におかれましては別の局面を開かれたいかと。では陛下はなぜ上海を選ばれたのだ？海軍であります。我々陸軍は東北で大いに力を発揮しましたが、このため山本五十六大将は満州事変以来卵を絶っておられるとか。上海にはまだ海軍第三艦隊がおり、長谷川中将もおられます。確か東亜連盟においてわしはこう言った。我が軍は大胆に長江を遡り軍を進め南京を攻めるべし。南京を抑え新京のように管理をすれば中国人は必ず蒋介石を捨て命運を日本に託すことになると。この演説がなぜ陛下のお耳に届いたのか。しかしながらシナには英雄の考えに大差なしということわざもあります。いや、英雄か否かは結果次第とも言うぞ。7月25日から8月7日まで閣議により軍部からの33個提案を可決いたしました。10月中国海戦戦略を制定し、天津と上海双方から攻撃をし、中国を完全に制圧いたします。それでちょうど3ヶ月である。陛下にお届けする。自古日军从华北战场一路席卷过来，他们将以东北为基地，占尽了兵力、补给、机动、航空的优势。
所以选择华北任何一处与日军主力交战，那都是自杀的行为。委员长的意思是，必须开辟第二战场，来削弱日军在华北的兵力。从战术上讲，从上海、南京到武汉、重庆一线，山峦叠嶂，河川密布。那么日军在进攻的时候，他们的机动部队势必受到很大的牵制，所以开辟华东战场是有道理。不仅如此啊，华东战场一经开辟，我们就可以占据全国战场上的战略主动权。可是，一旦以华东作为主战场，势必将我们军的主力抽调到华东和华南。这样一来，华北和西北就只剩下阎锡山的晋绥军和共产党的军队了。阎锡山一向与中央若即若离，现在再加上羽翼日趋丰满的共产党，结果如何，确实难以预料啊。现在大敌当前，只能希望阎锡山以党国利益为荣了。西安事变以后啊，咱们党积极促成了抗日统一战线。恩来啊，你刚才说什么？咱们党？是啊，是咱们党啊。可是我已经离开党10年了。哈哈，可是在这10年当中，党从来没有忘记你。有一点你要记住，自遵义会议以后啊，党一直在纠正过去所犯的错误，尤其是毛泽东同志回到了党和军队的领导地位，有了很大的改观。毛泽东，我10几年没见他了。咱们红军自从长征以后啊，在南方留下了一部分人，现在呢，他们有了很大的发展，有上万人。我们已经和蒋介石谈过了，他同意我们的方案，将要改编这支队伍。怎么样啊？你来带这支队伍吧。行吗？我给你出个主意啊，你先去找陈诚，你们是同学，让他在蒋的面前先透一透风。好啊，没问题。好，我现在就可以给你找个位子。位子？哼，我能自己找吗？哪个战区？共产党，江南的游击队。你还是想回共产党那里？不过委员长那边不一定能答应啊。他不是号召抗日吗？我抗日还能不答应？行，我试试看。委员长，叶挺在上海，他找我谈，希望委员长给他点事情做。好啊，告诉他，欢迎他参加抗战。我看可以给他找个战区啊。他已经给自己找好了一个。什么？他也不知道从哪儿听说红军在整编江南游击队，也知道我们和共产党在谈判整编一个军，所以呢，他想去那里。告诉他，我完全同意。第一，同意他参加抗战；第二，由他去组建新四军。委座，张汉卿出山，您可是不同意？这叶挺可是共产党啊！汉卿不能和叶挺相比。汉卿他丢了东北，难以服众，而叶挺是北方名将，要是用好了，可是一把双刃剑呐。一刃可以对着共产党，一刃可以对着日本人。
而这个刀柄却在我们的手上啊！快去通知他。是。全国人民的抗战热情这样高，他再不抗战就说不过去了。当然，你们共产党推了他一把，这很好。国家有难，要万众一心。你的歌不就是这样唱的吗？是的，宋先生。红军的改编工作马上要展开，很快就会开赴到前线去。这很好，这可真是冒着敌人的炮火前进。夫人，上海这一仗恐怕要大打，我们很担心您的安全。我和汉年商量，准备把您安排到香港去。你走吗？我不走，我们准备组织学生到军营搞宣传，鼓动抗战。恩来同志布置了要用文艺揭露日本帝国主义，用文艺鼓舞全国人民抗战。抗日是全民族的事，也有我的份，我不走。夫人，您到香港也可以为抗战做事，还可以发动华侨支持内地的抗战嘛。中国最大的力量在于全国人民大众已经觉醒，中华民族已经像个巨人似的站起来抵抗日本侵略者了。那种精神、行动和意志上这样的团结一致，在我国历史上是空前未有的。再说，我还有些救亡协会的事情要处理，我向各位保证，等时机成熟，我定会前往香港。蒋委员长到，起立。听说，现在上海真的要是打起来了。之前朱德曾经讲过，上海可能有战事。我问了2个人，一个讲呢是危言耸听，一个讲呢是不得不听。现在一切都清楚了，因为战争发生了。今天我想再次听听中共方面的意见。朱老总，你来讲讲吧。委员长，战争已经不给我们时间了。我代表中共中央代表团，只想谈一个问题。请讲。红军上前线。好。既然没有其他意见，那么就照既定方案把战线引至上海。我想现在就把委员长的决定电告延安。当然可以。我并希望我们两军在沙堤的战场上尽快相逢。好。主席，电报。通知红军10以上的首长，3日之内到云阳集合。是。失礼します。
大本営からの命令を伝える。3ヶ月でシナ事変を解決すべく。なお、青島、旅順、台湾所属の海軍各部隊は待機の上、命令があり次第直ちに上海に進行せよとのことだ。はっ。站住！干什么呢？我们在练车，这里不是你们练车的地方，给我走开！打！1937年8月10日，日本海军第3舰队第10战队以及第14驱逐队由长江以北中国沿海向上海集结。日本海军第3舰队第11战队由长江内域向上海集结。另有第5水雷战队和第5驱逐队由长江以南向上海集结。同时，在上海吴淞地区戒备的还有日本上海海军特别陆战队。司令官殿，敬礼！直れ！気を抜くなよ。はい。第8、9、10、11部隊並びに出雲、天竜竜田、絹名取由良の艦長に連絡するんだ。直ちに会議を開く。はい。確かな情報をつかんだ。信軍は長江を封鎖し、8月13日早朝4時30分をもって我が軍に攻撃を開始するとのことだ。事態は誠に緊迫している。偵察の結果、信軍は30万まで増員されているが、我が軍はわずかに3万だ。よって長江内に停泊中の各艦隊を直ちに撤退させ、13日まで信との開戦準備に当たることとする。ついに海軍が参加する戦争が始まることになり、心中喜びに似た気持ちでいっぱいであります。中国軍は数は我らの10倍とはいえ、我ら皇軍は設備の上でも10倍は優れております。我ら十分に自信があり、覚悟はできております。やりましょう。一日も経たぬうちに上海に攻め込むことができます。アメリカ人が中国人に操縦士の訓練をしたとはいえ、シェンノートは自転車の乗り方を教えたようなもの。我が操縦士は数百時間の訓練を終えております。艦隊が長江を撤退するには目標が大きすぎます。もし中国軍が我らの意図を察すれば先に動き出すと思われます。南雲司令官の意見はもっともだ。この件は詳しく検討してみよう。报告，参谋长，刚刚于师长来电话，日本武官向他照会说，日本海军舰船要沿长江接一批侨民到上海，希望中国军队给予支持，以免发生误会。哼，误会？用舰队接侨民？我觉得这里面有文章。告诉沿江部队，注意观察江面上日军舰队的动向，并把情况直接报告张治中总司令。是。前方に船があります。英国の船ではないか。間違いない。失礼します。
英国の船を我が戦艦の中央に挟むようにと司令部からの命令です。よし、それならシナ軍に発見されても攻撃はできない。命令だ。速やかに英国の船に密接せよ。はっ。发现日本舰队，准备开炮！下面发现舰船。对，是日本军舰，发起攻击！シナ軍の戦闘機だ。早く戦闘準備せよ。はい。What are you guys doing? Bollocks, get out of here! Don't come any closer! Get out of here! 靠近目标，准备投弹！不行，敌舰和英国商船靠得太近了。队长，要不要放弃攻击？我们返航吧。不行，就这么眼睁睁看着小鬼子溜了吗？喂，我们下去，跟敌舰来个亲密接触。来呀！Get back to your stations! Let's get out of here! 快看，他们冲下去了！这两个冒失鬼，我们下去掩护他们。砲撃せよ！砲撃！近点！好。是你干得漂亮，最重要的是咱俩配合得好啊！回去请你喝酒。飞机失控了，兄弟，对不住了，这个酒，咱俩下去喝吧。1937年8月13日，一个被血色染红了的日子。日军舰船千炮齐发，10里洋场顿时变成硝烟滚滚的火海，一柱柱升腾的火焰和烟雾遮蔽了闸北天空。
海军司令部，日本海军司令部6至015，方向300，68起射，间隔5秒，预备，预备，发，走。鬼子舰炮太厉害了，咱们撤吧！不许撤！前面的步兵需要炮火掩护。营长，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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营长没事吧？没事，继续战斗！装填，预备，发！我团负责攻占富江大学，你的任务是攻占营山大礼堂。预备！能听到吗？能听到吗？喂，听到了没有？听到没有？听到没有？喂，听到了没有？快！喂喂，兄弟们，喂，报128之仇的时候到了。开始，是，开始，是，开始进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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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张治中第9集团军所辖3个师。其中的第87师、88师是国民党军嫡系中的嫡系，标准的王牌德械师。自1936年改编为调整师后，第一次淞沪亮剑。You cannot cross! Prepare your weapons!
是。我是张志忠，要记住，不要给敌人喘息的时间。好，88师吗？我们就是要把日本人赶出上海，不能让敌人喘息。对。司令官殿、戦況は海軍陸戦司令部により八字橋など20数カ所で中国軍と戦闘が発生。八字橋、港北、太閤紡績工場など支那軍に占領されました。支那軍と戦ってるのか？裏を突かれました。相手は準備の整った状態です。大本営に救援を求めましょう。你好吗，江先生？段纳先生，你好吗 ？Very good, thank you very much。啊，请坐。委座是不是和孔先生有事要谈？我们已经谈好了，一起坐下，一起谈吧。来，比利时方面的态度是怎么样的？态度很好，已经对9国公约签字国发出邀请。准备在布鲁塞尔召开会议。那么其他国家呢？英国、美国和比利时态度很明朗，主张从速召开。其他国家也答复接受邀请。国联对日本违背条约已有定义，他们拒不出席。中国是原告，日本是被告，日本政府出席。等于在法庭上受审。那么，苏俄和德国的态度呢？苏联已接受邀请，德国婉辞谢绝，说德国并非9国公约签字国，不便出席。苏联也不是9国公约签字国呀。希特勒和近卫文迷关系不错，说不定德国和日本之间有默契。利益。更大的利益。中国现在就像一个被国际社会所抛弃的孤儿。国际上的交涉不能心急，但这回讨论中日争端，对中国是有利的。我对参会的估计是乐观的。谢谢，谢谢段纳先生。敌军已经到了这里，我们要加派兵力。报告，说，蒋委员长的电报。南京政府要干什么？这个时候能给敌人喘息的机会吗？ When an infectious disease becomes epidemic, we all agree to protect the health of all members of society, to isolate the patient. War, whether declared or undeclared, is infectious disease. We are ready to take actions to reduce and minimize the risk of war. But facing the collapse of the world, we realize we cannot be fully protected. Thus, we express the greatest condemnation of Japan
for entering into and expanding into China. 伪作风风火火的把我们从西安调过来，一直在待命，什么意思呀？我们14号刚刚打开的缺口，现在又回到原地，有这么打仗的吗？跟张司令到苏州市行营以来，国防部的策略是对的，我们也看到了先发制人的策略。可是上海只要一开战，日本人立马会增兵。对呀，从日本出发也需要半个月时间，半个月的时间对我们来说多宝贵！为什么要在这等？为什么呀？啊，就是啊！传我的命令，各部队17日发起全面总攻。36师，你们在88师、87师之间的天宝路展开攻击。是。8月14日，日军动用海陆空军向我军阵地实施攻击。上午10时，我空军出动，对虹口、惠山码头等处日军据点实施空中打击，并在杭州湾上空与日军交战。我第87、第88师依次向虹口、杨树浦日军发起攻击。其后，第36师、第98师294团先后赶到，我军增强了反击力量。你是空军吗？88师已经扫清了日军的前哨阵地，正在向虹口日军司令部攻击，那里敌人攻势坚固，请求空军配合。司令官殿、17日8時、中国軍が再び攻撃を開始しました。天宝路のあたりが最も激しい戦役となっております。あの地区での戦闘はないと言っていたではないか。先ほど中央軍第36師団が西安から到着した模様です。信濃援軍は呼べばすぐに来るが、我が方は一体どうしたというのだ。我が方は異国での戦いであるため、陛下が兵士を派遣しても内地から出陣するのには2週間ほどかかります。皇軍の栄誉のため、わしは上海の海に眠る。不要走！密路！
何？敵の空軍が！お前たち生け捕りにしてこい。他のこのまま待機だ。はっ。生き捕らえ！司令官殿！司令官殿！司令官殿！中国軍はまだ攻撃をやめました。台風からの電報です。まず言われ対処を聞ける。第3、第11、その2つの師団は上海で迎えております。以上です。正当战事的天平开始向中国军人倾斜时，一直寄望于国际势力调停的蒋委员长，在8月18日。接到了英、美、法3国政府提出的一项建议，将上海作为中立区，中日双方军队撤离上海。蒋介石错以为挟制日本人的机会到了，当即向张治中发出停止攻击令。怎么又停下了？这是打的什么仗？你们自己看看吧，委员长亲自发来的电报。我们彻底失去机会了。好，要抓住这个机会。如果美国人出面调停，我们还是愿意和平解决的。史迪威表示愿意为此付出努力，他将说服美国总统。你去告诉史迪威，上海战场现在停下来了，但不能无限期的等待。主席，有事吗？外面有个记者，是《密勒市评论报》的海伦斯诺。哦，我知道他。他就在外面吗？好，我去见见他。主席，这是海伦女士。海伦女士，你好啊。Nice to meet you. 来，请。请 This way, please. 请。来，请坐。 Please have a seat. 啊，请坐。海伦女士啊，你的丈夫他还好吗？ How's your husband? Yes, he's doing very well. 谢谢， And he has a 他很 book he 好。 wants me to give you. 他托我带给你一本书。哦。西北影像记， Red Star. 这可是第一本由西方人客观地描述中国工农红军的著作，很有意义啊。It's quite meaningful. The world can really learn from this book. They should know the Communist Party is very strong. 全世界人民都会从中领会到中共红军的勇敢坚定。海伦女士啊，你是一个很著名的记者了，我相信你应该知道发生在上海的事情。Of course.
But I'm more interested in 是 your 的 opinion. 但我更想知道您的见解。这是我们中国共产党对于抗日的几点主张。 For the anti-Japanese war. 我敢负责任地说，如果国民党政府能够基于这几点和我们共同合作的话，一定是能够战胜日本帝国主义啊！俄罗新鲜嘛，还有油啦，啊，越油啦，我多颜色的样看着呀，哇！你是潘汉年，1923年我们见过面，在恩来那里。哦，来来来，快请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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请进来。韩年同志啊，哎呀，哎，来来来，坐坐坐，坐。你看我这真乱，我收拾一下啊。哎，先别忙了，快坐。来来来，喝点水，喝点水。啊，哎，来喝点水，说一说。 当前的情况是怎么样的？上海文化界的朋友们听说你回来了，大家都十分高兴啊。是啊，77事变一爆发，我在日本就无法待下去了。恩来同志对你的工作早有指示，夏衍同志正在组织和团结文化界的朋友，组织文化界的救亡协会，这方面你可以多向他询问。至于生活方面，我们安排了林同志照顾你。不，我请求党，给我工作。上海和全国的抗战热情已经被掀起来了。 我党今后很长一段时间的任务是动员全国的老百姓，这也是抗战胜利最基本的条件呀。你不知道，日本人占领北平以后，整个东京那是怎样的疯狂啊！日本这个民族集体疯了。是啊，9·18以后，我党发布了一系列的抗日宣言和主张，这在全国有很大的影响力，人民已经开始慢慢了解我们这个党。 我们一定要抓住国共合作这一好的历史时期，把一盘散沙的民心凝聚起来。这正像你所说的一样，一个涣散的民族是永远战胜不了一个团结的民族的。恩来同志指示，请你和夏衍同志以上海文化界救亡协会的名义办一份报纸，这份报纸一定要有国民党人士参加，这样才具有统一战线宣传的意义。这很好，在日本，他们就很善于做对民众的宣传。 办这个报纸太有必要了。毛泽东同志曾经说过，要组织千千万万的民众，调动浩浩荡荡的革命军。我们的这个报纸要起到这个作用。恩来同志建议，这个报纸就叫《救亡日报》。救亡日报。好。
在前线，他们在流血牺牲。今天我们也要尽我们的绵薄之力，将日寇赶出中国，打倒日本帝国主义！打倒日本帝国主义！把日寇赶出中国！把日寇赶出中国！打倒日本帝国主义！打倒日本帝国主义！我愿为国家贡献绵薄之力。我谢谢大家，谢谢，谢谢，谢谢大家了。你怎么回来了？4大队在洛阳接到了转场命令，我和乐雨琴在前面领航，其他队友马上就到。高大队长，这油还没加够呢，来不及了！告诉后面21中队、23中队，加满油，立刻升空迎战！让开！你们让开！来吧！
是5架，对，是5架。别来了，对，咱们的飞机啊，咱们的飞机啊，太好了，真的，太棒了，对，是我们的飞機。はっきりつく。高隊長の新田だ。直ちに戦闘停止。完成よ。戦闘停止。完成よ。シナゴ軍第4大隊長機です。老子也能。台长，台长！中国空军万岁！Amazing out there! Fantastic! Yeah, give him a champagne. It is time to have a celebration here. Stand back. All right, here we are. Yeah! 兄弟们，把这个舞抬起来！快！ご無沙汰しております。五郎健一君か？ああ、とりあえず中へ。いや、僕らは親しい仲だ。今日来たのは重要な知らせがあるからだ。君は警察のリストに載ってしまっている。一番いいのはすぐに日本を離れることだ。五郎健一君、いいかい？日本全土が病んでしまっているんだ。どうかなさったの？五郎健一という青年を覚えてるかい？うちのサロンによく来てたんだ。覚えてます。彼は警察だったんだ。え？彼は私が警察のリストに載ってしまったことを教えてくれた。お母さん、お母さん、リンゴを洗って食べてもいい？ええ、いいわよ。どうやら日本には住んでいられなくなったみたいね。だが8月13日、中国軍が我が海軍陸戦隊に発砲し、我が居留民に迫害を加えておりました。犯罪者を厳罰せよ！礼儀は礼を！シナ政府は大日本帝国万歳！ In this place, no one seems to care about the cause of the war, and even less so about its outcome. They don't seem to waste a single thought on it. They are distorting the nature of the war to deceive the Japanese people
and the whole world. This country is moving towards militarism. Nemure, nemure,母の腕に眠れ眠れ母の手に眠れ眠れ母英子、早くお休み。明日は神戸に行って家族とお別れをしなければいけない。明日のことを思うとなかなか眠れません。私たちは家に入れてもらえないかな。家には入れてもらえると思います。うちは礼儀作法に厳しいから何も言われることはないはず。心配なのは私を理解してもらえないだけでなく、あなたを理解してもらえないこと。一番嫌なのは何の感情もない形だけの対応をされること。まるで近所の人が来たみたいに迎えられたら英子、行くのをやめたら。できません。私は娘なのだからちゃんと挨拶をしないと。たとえ叩かれると分かっていても行かないと。まだ何の親孝行もできていないのだから。どうぞお入りください。あなた様はこちらでお待ちください。英子、おじいちゃんとおばあちゃんにご挨拶しなさい。おじいちゃん、おばあちゃん、こんにちは。お腹が空いたでしょ。何か食べさせてあげなさい。お父さん、お母さん、ご無沙汰しております。そういう思いはもうとっくに捨ててしまった。
お前は私たちにとってただの同じ国の人に過ぎないと言い聞かせてきたからな。だが今度ばかりはその関係もなくなってしまうのか。お前は彼の国へ彼と一緒に行くのだろう。はい。彼の仲間も大勢帰っていきました。帰って行って日本と戦うのか。いえ、違います。日本の警察が彼の行動を見張るようになりましたので。それは仕方がない。私たちは戦っているのだ。彼は敵の国の人間だ。監視されて当然だ。ですから彼は日本を離れたいのです。あなたも一緒に行かなくてはならないの？はい。なぜ？私はあの人の妻だからです。正直に答えて。あなたはあの人を愛しているの？愛して。あの人を説得して日本で聖戦に参加させるのはどうかしら。中国人はそのように考えておりません。お前はどこの国の人間だ？お前は日本人であることさえ捨ててしまったのか？私は日本人です。ならお前は残れ。残っていればいつかはいいことだってあるはずだ。お父様のお立場も考えて、白浜家は由緒ある家柄で天皇陛下の親民よ。聖戦が布告されたばかりで日本の子々孫々にも関わること、お国のために突き進んでいくしかないの。決してこれには逆らえないのよ。あなた一人のために白浜家がどうなってしまうか、あなたにはわかるでしょ？私の夫は間違っておりませんし、夫の国も間違っておりません。あの人についていくしかないと思っています。もういい。わかった。
国家に比べたら個人の愛情なんて些細なもんだということを彼女は分かっちゃいないんだ。なら私たちの家族への愛情はどうでしょう。誠の愛は言葉では語れませんわ。時が解決してくれるといいのですけど。誰だ？無礼者！どこから入ったんだ？我々大日本帝国はもうすぐ出世の時を迎える。あんたらも準備はできてるのか？俺の長男と次男はすでに戦場で散った。今俺の三男はあなた誰にでも家族がありますわ。この酔っ払いにもあの小さな子供たちにもうちの英子にも。こんな戦争のご時世で我が子を咎めるのは。老毛，老毛啊！老毛你这是没睡呢，还是刚起呀？哎呀，哪能睡得着啊？在想你的定稿，怎么样？改动大吗？咱们之前讨论的呀，是抗日的8大纲领，我嘞又加了2条。哦，加了什么？一条是统一战线，一条是抗战到底。一条是统一战线，一条是抗战到底。那就是说，现在是10大纲领。对，抗日的10大纲领。10大纲领，好，可以开会了。8月22日至25日，中共中央在陕西省洛川县冯家村召开政治局扩大会议，史称洛川会议。会议通过了中国共产党抗日救国10大纲领。在全国全面抗战爆发的历史转折关头，洛川会议为动员全国人民长期抗战，争取抗日战争的最后胜利指明了方向。第一点呢，打倒日本帝国主义，对日断交，驱逐日本的在华官吏，逮捕日本间谍，没收日本在华财产，否认对日债务，废除与日本签订的所有条约，收回日本租界。家屋とその沿外各地を防衛するため、また隣人と東北3省を取り戻すために、我々は徹底的に戦う。日本帝国主義を我が中国から排除し、一切の妥協を否定する。威勢のいいことだ。第二、蒋介石は宣戦布告もせず断交もしないと言っていたが、共産党の第一声は日本と断交ということか。第二点啊，全国军事总动员动员全国的陆海空军实行全国抗战，设立经常的国防会议，武装人民进行抗日游击战争，配合主力军作战。我们要支援东北的抗联抗日，破坏敌人的后方。第三，全国人民总动员。全国人民除汉奸以外，有抗日救国的言论、出版、集会、结社和武装抗日的自由。废除一切束缚人民爱国行动的旧法令，
颁布革命的新法令，动员蒙民、回民及其他少数民族，在民族自由和自治的原则下，共同进行抗战。全国动员。第4，改革政治机构，那就是全国灭亡。4，改革政治机构。5，抗日的外交政策。6，战时财政经济政策。7，改良人民生活。8，抗日的教育政策。9，肃清汉奸卖国贼、亲日派，巩固后方。10，抗日的民族团结。什呢？您在听吗，委员长？本来你不是常提醒我，兼听则明，偏听则暗吗？人们都在议论，说南有您庐山讲话，北有毛泽东的纲领。真要是国共携手的话，一定能把日本人驱赶出中国。真有这么大的力量吗？不是，这……好了，放在这里，我看看。就好像是他毛泽东在领导抗战啊。Personally, I noticed that the president's speech in Chicago was the signal, I think, for the United States to organize the anti-Japan alignment. Possibly, the economic sanctions would be carried out to us. Even if you stop providing the oil, the steel, the rubber, and those other kinds of materials, we could still get support from Italy, Germany, and Southeast Asia, or even get them from the Soviet Union. Your Excellency, we don't want our friendship to collapse. If there are bad things happening, it is only because there are dissident voices in our friendship. I find it hard to believe that you are criticizing Japan's expansion. If America is against expansion, then why are the Indians and Mexicans so angry with you? It is true that Japan's expansion is coming later than the ones in the US and Europe. The Indians and the Mexicans are different. We are bringing them into an era of civilization. Without that, they'd be still using slash and burn to farm. It will be impossible for us to endure a Western countries, governance in Asia, or a communistic China. We do not seek to plunder, but to make a sacrifice. That we have a deep understanding that in order to achieve our goals, the Japanese people must endure great misery. Dear Ambassador Matsuoka, we are friends for many years, and I will not evaluate your point of view. But you are right about one thing: to suffer. And if you go this way, you will suffer. 1937年8月25日，中共中央军委发出命令，中国工农红军改编为国民革命军第8路军。下面由中共中央军事委员会主席毛泽东同志宣布命令。同志们呐，根据我们和国民党政府谈判的结果，我们的红军改编为国民革命军第8路军，前敌总指挥部改为8路军总指挥部，
由朱德同志任总指挥，彭德怀同志任副总指挥，叶剑英同志任参谋长，左权任副参谋长。政治部呢也改为八路军政治部，由任弼时同志任政治部主任，邓小平为副主任，萧劲光同志呢为留守处主任。由中共中央军事委员会副主席朱德同志宣布各师师长的任命。命令任命林彪为115师师长，聂荣臻为副师长，任命贺龙为120师师长，萧克为副师长，任命刘伯承为129师师长，徐向前为副师长。